家好，今天又是我们 podcast 的时间。然后今天我最近都会讲比较是时事的那个议题，因为最近发生的跟动物相关的时事实在是有点多。那我今天就想要讲非洲猪瘟，就会觉得非洲猪瘟不是好几年前，大概2018年那个时候大陆那边开始爆发了非洲猪瘟，就是那个时候刚开始，大家都非常的注意有没有从外来就是走私自己带肉品回国的那些旅客，然后那个苏贞昌还会在机场那边视察什么的，然后还会凶那些检疫人员，然后那个时候就有超多米格鲁都会在机场出现，就是因为要防堵非洲猪瘟，就是会怕有人会带非洲猪瘟，会带一些肉制品回来，然后那个时候比如说什么泡面啊，然后你的飞机餐都不能带下飞机，就是因为这个原因。结果呢，可能大家开始渐渐的淡忘这件事情，然后虽然说台湾到现在还是没有爆发非洲猪瘟，但是因为最近因为要中秋节了，开始有从来自越南的走私肉品这样子，然后那些走私肉品不打紧，就是走私没有关系，也不是说没有关系，走私很有关系哦。就是你走私了，结果呢，你里面还是非洲猪瘟的带源猪肉，那这就不行啊，对不对？所以这时候就开始会害怕说，哎，那是不是就是那个非洲猪瘟的那肉品已经开始流窜到台湾的市面上，然后很多人就想说，哇，其实已经吃下去，有些那个肉品都已经做成什么月饼啊，然后做成什么一些腊肉啊、便当啊，被人家吃下肚了这样子。所以我今天就要讲非洲猪瘟的相关的那个新闻这样子。然后，我现在是查那个，我直接查中央灾害应变中心的那个网站，他们的资料我觉得比较清楚，然后也比较有说服力、有信服力啦，所以我就是直接找那个应变中心他们的新闻这样子，就是在9月1号的新闻是最新的新闻。因为今天9月2号，然后下次你们可能听到 podcast 的时候，应该已经是上个礼拜的事情了。但是因为我们就是可能这期间还有一些谬误啦，不是因为我们讲错，是因为上的时间不一样这样子。好，今天9月1号的新闻就是说，增加了2件非洲猪瘟阳性的案例，分别是火腿1件及脆骨卷1件，都是来自新竹市，因为他们从新竹市那边查获越南的产品这样子，然后从累计就是到9月1号累计的阳性案件有16例。那为何这次非洲猪瘟的议题又再次被讨论起来呢？就是因为非洲猪瘟目前是无药可治，也没有疫苗可以打。然后还会造成猪只死亡，所以只要有一个地方爆发，就会一发不可收拾。这就是为什么台湾会非常害怕的原因。然后加上台湾又非常多的养猪大户，我小时候就有一个朋友，她是我的好闺蜜，就我们现在还是好朋友这样。她家以前就有养那个小猪这样子，养猪拿去给人家卖这样，然后他每次就会，他爸爸每次就会从学校载厨余回去，然后那个什么，他就会载厨余回去，因为载厨余回去要给那个他的小猪吃，这样子。我就记得我们以前乡下，你知道吗？乡下就有人养猪，就是你就知道台湾的那个养猪产业是有多么的盛行。好，那它为什么叫非洲猪瘟呢？它跟一般的猪瘟有什么不一样？那它是因为1921年首次于非洲的肯亚发现的，是一种急性又高传染性的病毒性疾病。特征是发病的过程很短，但死亡率非常高。然后它从野猪传到家猪，再从非洲传到欧洲、南美洲、俄罗斯，然后到现在东南亚这个地方，这样。所有的品种和年龄的猪都可能会感染，因为它最开始是从非洲那边开始，可是为什么会造成全球的大流行？就是因为他们觉得有可能是因为野猪的传染，野猪会跑来跑去，尤其是在那个欧亚大陆这个大陆块这个地方，就是版图很大，然后野猪跑来跑去就会开始慢慢传播，从欧洲再传到俄罗斯，然后再慢慢传到大陆，然后传到东南亚这个地区这样子。那非洲猪瘟它与一般的猪瘟都是由病毒引起的一种高度传染性的
恶性猪只疫病。不同的是，猪瘟是由 RNA 病毒的黄病毒克引起的疾病，但非洲猪瘟则是由 DNA 病毒的非洲猪瘟类病毒科所引起的一种疫病。它的症状就是非洲猪瘟的症状，就是你会发烧，然后会发很高的烧这样子，然后全身都是紫色的斑点，尤其是耳朵会有那个耳朵的边缘，就是耳朵边缘也会有那种红色的出血点这样子。然后还有，如果你解剖的话，全身的脏器也会出血，尤其是以淋巴结、肾脏和肠黏膜是最为明显的这样子。他讲说这2种疾病的症状都非常的相似，就是猪瘟跟非洲猪瘟都蛮像的。那怎么样那个分别就是解剖上是急性的非洲猪瘟的脾脏会肿大2到3倍。可能就是它可能就会攻击，因为脾脏很多血液嘛，它可能就是攻击那个血液最多的地方，然后造成出血点。我不知道，这是我自己思想的，我自己思考的啦，是这样子。然后呢，点状出血其实是蛮专业的名词，因为我刚前面有听到全身会呈紫色的斑点啊，然后就是会有什么点状斑点，肾脏会有点状斑点之类的，这是我们在以前学病理学的时候会出现。那就像它的名字一样，一点一点的有那种点状样态的出血征兆这样子。然后非洲猪瘟传染的途径很多，所以这次很害怕疫情爆发就是这样子，因为你怕会一发不可收拾，因为你只要是你可能是一些货车，你载过那些厨余，然后载过染疫的猪只，那个货车就可以开始传染。你不要说什么我今天吃到猪肉我才会传染，没有那种货车啊，或者是你摸到那个非洲猪瘟，然后那个病毒可能在你的身上，在你的你的衣服啊、你的鞋子那些都会传染。然后重点是，它们在存在于环境的时间非常的长。如果你只是光是粪便的话，然后你在室温就可以保存11天，11天超多的。然后你如果在猪舍的话，因为还有很多其他的猪只会感染，然后就会加速就会增长它的那个时间点，这样它就在猪舍可以有1个月的时间。冷藏猪肉可以100天，就是3个月，然后冷冻猪肉可以1000天。所以是我刚刚说三个月，所以这是30个月，30个月是多久？2年半，2年半。所以也许如果我们台湾现在就已经有进口非洲猪瘟的猪肉，然后有人一直没有吃，放在冷冻库一直冰，然后某一天拿出来吃的话，已经过了2年了。那两年之后，那个病毒还是存在的，它还没有死掉。我有点被吓到。这是我刚查的资料，然后觉得我自己被这个资料给吓到，因为我觉得太夸张了吧，就是怎么会有一个病毒可以冷冻这么久的时间？难怪它会是一个超级病毒，就是没有可以消灭它的方法这样。然后目前是没有药物可以治疗，也没有疫苗可以施打，所以呢，预防胜于治疗。这句话我真的已经讲过超多遍，我几乎每一集都会讲预防胜于治疗。我觉得动物的东西真的是就是预防胜于治疗。你不要想说，心存侥幸说不会没那么衰啦，或者是说怎么可能几率这么高，然后那个会传染到的都是新闻上那些人。我告诉你，这个万一也许就会出现在你的周围，就会出现在你身上，所以预防胜于治疗，这是非常重要的一句话。然后这个最后呢，我想跟大家讲，就是应变中心就再度的呼吁，因为已经快要中秋节了，就是为什么这次会爆发，就是因为要中秋节，然后大家可能要烤肉啊，或是要互相送礼啊，然后也许你有一些在国外的朋友们，然后你要送给他礼物，或是他想要送你礼物这样子，你就会邮寄一些食品。然后包含什么月饼啊，含肉类、含猪肉类的东西这样子，那有可能就会那些食品就里面就包含非洲猪瘟的猪肉，这样寄过来，台湾就会有危险。所以应变中心就是要呼吁大家说，不要
就是不要寄这些肉品的东西，然后你也不要有人寄给你，你也不要随意的就收，因为现在其实查了蛮多件走私的肉品，大概有250多件，然后有查出来是那个非洲猪瘟阳性的，就是我刚刚讲的这件16件，所以大家不要心存侥幸，就是你在这个时候你自己买肉就好啦，对不对？台湾的猪肉就很好吃了，台湾的月饼就很好吃。如果你们想要送礼物的话，你就送别的东西嘛，对不对？送个卡片，而且现在那个什么那么的方便，你打个讯息啊，拍个照片啊，传过去，我觉得目前就以这个方式就好了。或者是说你真的想寄东西，我们就寄素的东西嘛，不要含有一些肉类的东西，这样比较安全。而且其实寄食物到国外是非常麻烦的一件事情，因为其实国外现在也在防堵非洲猪瘟，所以他们其实也有很多像台湾一样严谨的那些措施，这样子就是寄食物真的蛮麻烦的，所以大家就不要再走私了，就是不要在那边乱搞，因为真的有可能，如果你不小心有非洲猪瘟的话，那台湾的养猪产业可能就会超级无敌的麻烦，就会一直要扑杀那些猪只这样子，然后不知道要过多久台湾才可以，台湾才可以除这个非洲猪瘟的疫情这样子，因为我刚刚讲它的那个保存的那个天数实在是太长了，所以请大家务必要注意这件事情。而且我跟你们讲哦，你违法携带或者是输入这个肉品入境啊，你会被罚100万。请大家不要以身试法，也不要跟钱过不去。你有100万没地方花，我可以帮你花，好不好？请不要在那边乱搞，好不好？这就是今天的重点，就是请大家好好的保存你的100万。如果不知道怎么花，可以来请教我。好了，这就是今天的那个非洲猪瘟的新闻，还有一些小知识、小小的科普这样子。那希望大家会喜欢，然后也会长一些小知识。OK，那我们下个礼拜再见喽，拜拜。